美如漓江的人。直到遇到他，我才明白，爱笑的眼睛犹如两个弯弯的月亮，在最美的清晨出现，注视着我的内心。在这庄严的紫禁城下，我犹如一个谜，像看不见的天空，消失在北京之上。你翩翩的长裙是由远离希腊岛的人用橄榄叶织成，它染着野心、好奇和欲望。我在想，为何华夏有如此之美？为何神与我荣耀，让我在这一刻沦为奴隶？你悄无声息地流入我的眼里，神赐的美如漓江的人。我向你发誓，向上帝发誓，这不是我的罪。直到那时，我才知道你是勇气。你那如新月般微笑的唇带给我的所有的所有，永远无法与他人言说。